不要看我在看，我剩一个多连跟2个无声的，这2个没有。你买它那个弹夹也是在里面。对啊，一枪3夹3000块而已。我原本就还有2夹多连的没卖掉。23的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这样子450连。然后如果被打到，我要喊投降吗？不用喊投降啊，你就枪举起来。然后我要走去哪里？走去那边出生点了。有个人在那里了。哼，我老公。打你啦！然后就都打他就好了。这是打。帮我消除我多日以来怨念。回去装衣架，它就会动。它现在不会动。现在不会动了。那里面要装衣架，那个铁丝就可以。2、1，开始！人家一开始就蹲下来了。哎呀！嘿，发现文美妹。剩无声弹夹了，没有，好像40还是50，我也忘了。
啊！快！有短枪啊！自己的。你在被夹死了是吗？会啊。拿机枪来这边吃。你没发挥你的火力。不是，他说我要冲锋了，我冲进去回来了。等一下。他说后面有掩护车，他妈都逼得这么晚。重点是步军还过来的时候，他躲在里面那两个还不知道他来的。等一下，掩护人应该。他都在你头顶。他都在你头顶的。我过去跟他讲说，人在那边，人在那边。对啊，我想要扫射那边，结果已经在前面了。对，然后你们两个，你就都在头顶。交代吗？先回来。你要停掉啊！停掉。有交代吗？这比刚刚好玩。停掉了。有那种近，然后都看到了。刚刚那个完全看不到。对啊，那个比较。你说丛林啊？对地形的熟悉才可以。哎，嘉玉应该有被我打2个3颗哦。没有哎，我是被秀好几张。有没有交代啊？刚刚一直停掉。等一下，对弹道还不满意是吗？看，对弹道还不满意是吗？感觉还是不够直。直，你要多直？拿尺量好不好？不是，我之前的 TNT 很好啊。那干嘛不换 TNT？那个皮回来，你这只蛮准的嘞。这是巨人那个。哪一只？这只。没弹的。刚刚看那个洞口，看你一直在打。那不够直啊，子弹中也是。那你这样打会不会好知道？你打多少个？25，你出出来。110啊，115可以啊，他在闲呐，我已经帮他弄到好了。你可以从这边打到底了，你还闲的吗？跑超快的啊！哪里不直？谁少吃了？谁的？谁？少掉了。少掉，第二个的话。2号吃少了。活塞啊，应该是活塞少掉了。上去换，我有。坏掉。活塞少掉了。你的应该是原本的吧？还能转的话，应该是活塞少掉了。哦。这个我见没有抽这个有差吗？你就让它转钱袋啊。停掉，自己在转了。这个影响对。这个没有影响，那你不会有子弹。啊，不会说你没子弹刚好靠了这种。对，他没子弹还转了。哦。你选择钮了。选了都在锁一个。等一下吃饭时间有在饭。现在就可以吃饭了。再上去吃饭吗？要吃饭了。啊，他们都正在吃，另外一队的。那小朋友他们在吃。用红色的那个。他先吃饭。伟哥先吃饭吗？伟哥。好，先吃饭吗 ？OK， 好。子弹太多。他去吃饭了。扣掉2个正门点，因为没人。他会跳起来。冲锋枪。那我刚刚走在前面，不知道谁打我。我。看你跑过去就跑回来了。因为我们两个就是看到你跑过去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的发尾超明显的，真的，超亮的。你要塞进去，要塞进去。对，妹妹在那边。本来打不完一个，他现在等到完了才把里面一上一下。发亮的物体在跑，再染亮一点呢。这边有脏泥巴可以狗啊。我妹妹，这有黑泥巴可以狗啊。那边有黑的，养颜美容，火山泥。要不要先拍？你真的要好多体力。还好你有及时救援，因为12点钟方向是少，一直加我。我那小枪超很快。